都分别谈到文化学院受对台湾独立的影响，将议题拉到台湾国际生存战略的这个高度，其中又以美国国务院亚太事务助理国务卿 Daniel Russell 罗素的说法最受瞩目。在他在参议院外交委员会台湾关系法35周年的听证会上讨论到这个时候，他怎么说呢？他说抗议的学生应该负责的运用自由，采取文明与平和的手段。这句话充分了反映美国政府对这次决议的态度。在这里我把这几年来美国发言分送给大家，都可以看到，因为台北商会公开批评决议，美国在台协会吴道明的理事不认同学生的抗争，吴瑞泽肯定我们任内推动两岸和平，助理国务卿罗素也肯定我们政府推展两岸关系，而 CSIS 的研究员葛莱仪也忧心，如果服贸协议不过，台湾将很难加入 TPP。 这些美方人士的看法充分显示我们目前两岸政策的方向路线都是正确的，而陆委会在过去长期的民调当中也显示，多数民众认为现在两岸交流的速度是刚�刚好，认为太快的大概30%多，认为太慢的大概20%多，认为刚刚好的大概40%到45%左右。也就是说，我们执政党的两岸政策呢，是获得国内外许许多多的朋友们的支持，因此我们各位应该要对自己对我们政府的两岸政策要有信心。好，下面呢，我想对于两岸协议监督条例跟服贸协议审查的问题，我要做下面的5点声明。第一，从3月18号学生占领立法院立场以来，政府已经持续针对学生的诉求予以正面的回应，包括我个人愿意邀请学生代表公开对话，两岸服贸协议已经退回立法院的委员会进行逐条讨论、逐条表决，以及行政院通过两岸协议监督条例的草案送到立法院审议。并且第二呢，立法院王院长昨天表示，在两岸协议监督条例没有完成立法之前，不召开有关服贸协议的朝野党团协商。本人要恳切地指出，王院长的声明并没有反对服贸协议的逐条审查。事实上，根据民调显示，刚刚院长也有提到，多数的国人都赞成两岸协议监督条例尽速完成立法，同时进行服贸协议逐条的审查。我们看刚才企业界也都是持这样的看法，因此王院长的看法跟我们政府一贯的主张并不冲突，我们以正面的态度看待。我在这里呢，也要呼吁包括各位在内的朝野立委能够体察这项民意，在最短的时间内将监督条例复委审查，并请王院长出面协调朝野党团，让两岸协议监督条例在本会期内尽速完成立法。第三，在审查服贸协议部分，有鉴于去年的6月25号朝野党团就已经达成服贸协议逐条审查、逐条表决的决议，这也是学生在3月18号占领立法院议场的时候最早的一个诉求。本人要呼吁在野党不要推翻这个朝野协商的共同决议，更不应该在杯葛刻意阻挠委员会继续审查服贸协议，否则将有违多数国人的期待。各位都知道，学生们今天决定在4月10号
就是礼拜四下午六点钟退出议场。本人也要肯定他们这个行动让国会恢复正常运作，审议民生法案，符合绝大多数民众的期待。第五点，我们面对外在艰巨的环境与考验，台湾需要团结，更需要继续向前走，这也是全国同胞共同的。本人呼吁国人同胞携手齐心，凝聚共识，为台湾共同努力来打拼。各位同志，面对国家当前纷乱的时刻，我在这里恳请各位一定要团结，务必要对执政党的两岸政策要有信心，因为我们做的是以台湾为主，对人民有利的工作，这个信念绝对是正确的，政府跟党团所采取的做法也是符合多数民众的期待。我要报告大家的是，两岸服贸协议的审查刚刚说过了，对台湾真的是非常的重要，我们不是在这里危言耸听，而是真正的忧心台湾。所以我们希望监督条例跟服贸协议呢都能够在短时间内尽快的来审查，这样子呢只要我们团结一致，我相信我们没有克服不了的难关，因为我们中国国民党在两岸事务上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台湾的人民。我再强调一遍，我们做的都是以台湾为主，对人民有利，让我们一起努力，好不好？好，好，谢谢大家。好，谢谢。让我们特别谢谢。好，各位观众，我们现在看到啊，那么对于学生要退出立法院了，马总统的回应是予以肯定的。不过呢，他刚才特别强调是说，他要在最短的时间之内呢，呼吁啊，这个朝野立委是要体察民意啊，可以让这个两岸协议监督条例的草案呢复委审查，而且还强调说，希望王金平院长能够出面协调朝野党团。但是我们看到，其实，在刚刚稍早的时候，学生们所强调的却是民间版的两岸协议监督条例啊。好，这是在今天我们看到马总统的最新声明，请继续锁定稍后中天新闻更进一步的报道。